国民党总统立委选举提名办法尚未出炉，但对于有意要角逐2024的鸿海集团创办人郭台铭，先前就明确表态，在等国民党的一个办法，并强调有意要回国国民党，但蓝营内部对郭台铭想回来，甚至要选总统有诸多讨论。前立法院长王金平也有最新回应，他现在也还没有成为党员呢，还没有成为党员，照道理讲，大家要欢迎他回来。国民党不是说要推起一位这个最强而有力的人选吗？到现在为止他没有回来，你怎么去找出一位真正党内最有实力、最服众望的人呢？所以大家应该往远的方面去想。王金平就喊话，蓝营说要团结各方人马，应该要多多沟通，才有机会求得胜选。至于郭台铭能不能回到党，王金平也点出，这是党主席朱立伦要处理的问题。就算回来之后呢，也要有公正的遴选。大家现在应该不要预设那么多立场，何必现在就有这么多声音？